现在我们来到双流风景区自然教育中心。刚才我们有在里面影片介绍，这是他们的服务中心、服务台。这是它里面的工作人员跟孟奎在介绍。我们现在如果说走到从沿西走到东对不对？回来走白龙步道，回来。啊？你要走白龙吗？你们体力够吗？体力，我不会去爬那个帽山，帽山。可是白龙步道也是都是很陡哎。很陡。哇，不能去，太陡了，不能去。那个是它比圆山步道陡，比帽子山还去走圆山步道，回来走平步道，走平步。哎。那圆山步道怎么走呢？过了这个小车往左边，左边让他地过了桥，走左边，那就叫圆山步道。没有，那就是这个前面是吧？那进去的话就是跟他地过去。你过了这个崩塌地，这左边有2点。过了这崩塌地就有。2点的话，右手边有个步道上去。哦，右手边步道上去，然后走到顺圆山步道走到沿西回来。哎，对，顺着所以回来。现在都第一个家会出来，以前这个法律没有这种规定啊，法律以前没有规定说一定要跑步。哎呀，自从你们设了哺乳室，我的养眼机会就没了。要不然我在养眼的。对呀，就没机会了。没机会啊。以前我会感到什么？做小姐的时候，这个都不让人家看。小孩子一生以后无所谓，你们看吧。对呀。你以前在车上，在火车站旁边啊，车站旁边喂奶就是这么喂的。我就奇怪，为什么差那么大？哦，这里的风景优美啊！这双流游乐园区属于林务局的。我们的车子就停在这里，装好了没有？有装了。装好了。它有温的，有冰的，有热的，三。这个厕所，你看好漂亮啊，好标准，哎呦。哎，这个洗脸台可是石头的哦。哦，石头的。我想偷都偷不走啊，好重啊。不是水泥的。不是啊，你们叫几个弟兄来帮我抬一下，我还抬不动它呢，石头哎。哇，不错。石头做的。哦，厉害厉害厉害。你还没那个本事嘞。啊，厉害厉害。哎，都是你看。好香啊！杉木。好的木。所以你看这个厕所啊，都给你做上。你看，哎，以前是烟斗，现在是帽子。礼帽。哎，它这里的特色昆虫啊，东西啊，都给你做 mark。猴子。会做 mark， 都是喜字的，所以现在厕所都是5星级的。厕所的不错，香喷喷。香喷喷。哎。让我流连忘返。本来大号5分钟，我现在10分钟。还有行动不便的这个厕所。漂亮，好美啊！哎，二姐，你便秘啊？怎么出不来啊？
他说这里臭得很干净的，多蹲一下没关系。真的享受它的芬芳啊，它的香味道。不错，像公园，我已经看到很多蝴蝶喽。这里有很多蝴蝶哦。它那个木板厨具、化妆室还有哺乳室。啊，20年前的林务局跟现在以前，等于说现在林务局很轻易。我们现在都是重视大自然啊，对，很轻易。只有维护了，尽量我们通过破坏，不要，我们尽量在维护。以前是打人的，现在林务局做了不少事。林务局以前有局长是女的吗？一个女的局长。那好早喽。大家都知道，我很早就注意林务局啦。我们在旁边冷眼看啊。10几年呢，我只讲20年前我就来这里了，说我们一路来看，一路你们林务局有没有做什么？小火车没有全修。啊。过来的，阿里山过来的哈。嘉义领馆处的。哦，嘉义领馆处的。那说过来的。哦，过来了，所以好啊。嘉义在林务局假公包掏到让你跑啊。凉凉的，假公包掏到凉凉的。不会啦，怎么会凉凉的？铁饭碗啊，凉凉啊，铁饭碗。那里可能是崩的在做的。对，那是崩塌的。你看没有？对。那里走山，你看那里没树，你看。没树对。它本来是有树嘛。有树对。现在它种上护坡了嘛，种上护坡了，现在整个垮下来。垮掉了。的关系崩化了。崩化。自然而然它就掉下来。88那一次，它自然而然的。哦，88那很严重哦。哦，88很多山上都变了。你看这里的美景如画，风景优美，有小桥，有流水，有瀑布，有森林，有蓝天。哦，风好大。溪流可以听到水声。这是走山上流下来的水，好干净、清澈。